近日，辛芷蕾通过微博晒出和雷佳音、李现的合影，并配文称“跑土前，跑土后”。照片中，辛芷蕾黑色短裙配外套，李现白衬衫配领带风衣，雷佳音一脸酷表情，三人时尚洋气。而另一张剧组内合照中，辛芷蕾身穿大红袄，雷佳音和李现也更是落魄，样子十分的可怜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